好，要跟大家报告非常非常重大的新闻哈。这个刚刚啊根据这个检方的这个新闻，那么高检署查疑中心的这个人员今天说，马英九委任律师昨天曾给台北地院合议庭的侦讯录音译文跟媒体所刊载的译文部分关键文字遭到删除，与事实不符。部分文字关键文字遭到删除，与事实不符。这办案人员，因为这个叫前高检署，因为他现在已经是特侦组了，那办案人员说，律师所送的录音译文内容跟实际的内容不符。吴立如在检察官侯宽仁讯问时所回答的“对，没错，因公自用，对对”等言辞几乎全数遭到律师的删除，使原意遭到曲解。而律师曾给法院的录音译文与媒体所登载的译文所遭删改之处完全相同。那么这个吴立如回答因公自用他所回答的部分无论是律师给法院的译文或媒体刊载的译文都被删除。我们请大家先请教讲，到底是什么人移花接木？到底是什么人伪造文书？如果高检署发出这样的声明稿，我奉劝他们追加上去。律师是伪造文书，不是告诉乃论是公诉罪啊！要追加律师团伪造文书，这第一点。再追加吴立如，如果在庭上他是翻供的话，就伪证罪。这两案你不表现出来，你光发新闻稿有什么卵用？来，我个两位大家听哦，我怀疑这个高度移花接木哦，请大家听哦。媒体报道，笔录把吴立如所说“这我不清楚，误之为是没错”的说法，根本扭曲原意。吴立如在侦讯时所说的不清楚，是指不清楚市长领了特别费之后是不是因公之用，并非不清楚用途。安尼你听好不好？是。哎呀，移花接木，这都标准的移花接木。多加咱大家在讨论的时候就讲，吴立如的证词到底重不重要？咱其实呢，看过几个起诉书，让大家非常的一个清楚。这个案呐，讲要支撑马英九起诉，到最后判刑有罪，那因为靠吴立如哦，这个案唔免办啊。所以你吴立如，我简单讲就是讲，公诉检察官甚至啦，会当拔一度较大度的讲，好啦。这个证词舍弃啦，我别个政府赶快要给你管罪啦，当然是袂当安尼做啦吼。但是我要讲的是讲是安怎，拿阮这个用的一个策略，伫立法院伊要推动审计法的一个修法，讲这准无算，大家拢无算啊。审计法这部分讲除罪化，第二项就是你今仔摕这个笔录不实出来，本身我就一直伫遐咧看，讲这个侦讯我本地第一个问的就讲到底是偌久的时间，点偌钟，你摕四分钟出来，其他唱未对去，所以我咧甲看就是。真正可恶的马团队，伊本身为着总统大选要选赢，当然伊想空想胖啦。伊要爱司法赔偿，伊当然伊即个目标就是讲，我总统选赢，倒我管你司法要死唔死。但是媒体呢？是，即款的一个媒体造成社会一个危害有偌大？今仔去我看，今仔必上必属住呢，台北地检署。你今仔必属住的时阵，敢讲你敢若发一个新闻稿出来倒好？只要你那一个人在质疑你。讲你起诉法条错误，你咧起诉马英九的时候，本身重罪，你甲起诉轻罪，会当做一个调整而且为头前开庭较紧。咱看到的，唔是头前国务机要咧起诉的公诉组变变叫，其实过来的时阵，面对着马英九这个特别会时，是不是公平公平得好？看安怎对待陈水扁总统，今嘛得爱来公平对待马英九，安尼就好啊嘛。是，来潘姐，李勇，你请讲。这今天个中国时报，关门侦讯挨闷棍，人权保障何在？我不请教，真的是关门侦讯挨闷棍了吗？有律师在，怎么会关门侦讯？所以我个公义完全采信马英九的片面之词，来攻击司法。请我打开看哦，这伊个特稿是讲啊，是侯宽仁修理。马英九的证人呢？是啊，对不对？嗯，哦，所以不顾人权哦。这连老伯，证人忘了，证人说忘了，笔录说是的，司法公信力玩完了，对不对？嗯。再看哦，侯检察官啊，18年不少被告判无罪，就表示讲伊的专业不够，专业不够，伊的司法品质作歹嘛，滥刑起诉，滥权起诉。今天去特稿啊，弄东西哦。侯宽仁办案的作风曾被狠 K， 有没有看到？嗯。哦。办过太极门，办过周人生，曾被监察院列举办案九大缺失，给那个摧毁，完全摧毁侯宽仁嘛，然后一无是处嘛。请大家看，
迄个时阵还未甲起诉咧，唔是啊，迄个时阵啊，正咧问案侦讯的时阵，查老长官侯宽仁坚持证据办案。